这面墙壁很诡异，每到凌晨就会发出奇怪的声音，就好像有人在里面窃窃私语，一会哭一会笑，有时还会用指甲挠墙。母女俩被吓得整晚都不敢睡觉，甚至连灯都不敢关闭。小姐姐指着墙壁说：“可怕的声音已经出现2个月时间了。”最初的时候，她并没有在意，还以为自己听错了。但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每晚都会从墙里传出诡异的声音。小姐姐害怕的样子，就像手机里第4排第1个表情。这面墙里该不会真住着只阿飘吧？但经过检查发现，他家这堵墙外面空空荡荡，什么都没有。于是节目组在房间里放置了一架摄像机，准备一探究竟。时间来到凌晨1点，墙壁里突然传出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就好像有人在吃东西。此时女儿却突然行为异常，拉起妈妈就往外面走。相传小孩子的眼睛非常纯洁，可以看到一些大人看不见的东西。此刻所有人都感觉脊背发凉。不过节目组还是相信科学，为了查清真相，于是特意采访了附近的居民，但所有人都表示从来没听见过这种声音。最后节目组只好动用大招，请出了声音学专家。专家在仔细观察后说道：“这堵墙里面很可能有空的地方，一些小动物或者鸟类经常来这里筑巢。经过热成像检测，发现有处地方温度异常，然后又到墙外进行检查，在墙壁上看到了一个洞口，又在墙根处发现了一些排泄物。节目组在这里观察了一整天，晚上时候有只小鸟从洞口钻了进去，原来是麻雀在这里筑巢了。最后专家给出解释，墙壁对于小鸟来说不仅可以遮风挡雨，还能够起到保温效果。原来声音是小麻雀发出的。怎么样，大家有没有猜到这个结果？